好，其实呢，总指挥林非凡真的一夕之间变成了好多人的偶像，多了一大堆的粉丝，很多人觉得他很有领袖气质啊，有担当，而且相当的稳重。我们接着来看看林非凡的他究竟是谁呢？林非凡谈恋爱非常的温柔哦，他有个交往很多年的女友叫做林雅萍。那么林非凡常会在脸书上PO出他们的照片，大方示爱。在330隔天，也就今天哦，林非凡还亲手画了一幅插画，要送给他的女朋友。退回福茂。捍卫民主，喊着口号声嘶力竭，只是为了反福茂、捍卫民主的林非凡。我们希望就电视机前面的大家爸爸妈妈千万不要再担心你的。哽咽红了眼眶，这是真情流露的林非凡。这些都是镜头前你认识的林非凡，不过你有看过他大男孩恋爱的模样吗？拖着腮帮子深情款款地看着一旁的女孩，露出幸福微笑。让林非凡恋爱中的就是一旁的林雅萍，尽管还有其他人，但他们俩就像陷入两人世界，全世界只有他们是彩色的。黑框眼镜，长发飘逸，和友人拍照俏皮模样，尽管隔着友人，两人还是很有默契的露齿微笑。林非凡大方在脸书上放闪，330晚上还亲手画了一幅图送给女朋友。穿着招牌军大衣的男孩张开双手要迎接迎面跑来的女友，让女朋友相当感动，仿佛透露出两人的思念。不仅如此，还有在319攻占行政院当天，林非凡大方示爱报平安，甚至在去年林非凡生病时还在脸书上向女友诉苦，有人都知道两人感情相当好。家人等等啊，包括朋友女朋友，这些都一直以来都是，同学等等的都是支持他的这个动力。连一起去夜市吃美食，林非凡在一旁搞笑，女友也很捧场，笑到不行。形影不离的幸福模样，也让大家看见不同于镜头前真情的一面。三立新闻孟国华 girl 台北采访报道。